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眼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我是主持人黄平晴。前几日又搁开始，警方有这个春安专案这个名词出现了。春安专案6年无听过这个名词，但是今年突然间搁再起，基层反弹，但是市长讲绩效无要比。 大家放心好过年，才是真意义。咱要来讨论春安、秋安、夏安甲冬安，百姓上好月月安，警察的绩效甲治安好歹的关系，全盘开破。首先，咱来绍介现场的来宾，头一位是咱退休的员警赵明景，赵员警。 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二位是咱民传大学犯罪防治学系的副教授王碧琪，王教授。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民传大学王碧琪。那么第三位是咱台湾警察工作权益推动协会的常务理事肖仁和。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那么第四位是咱资深的社会记者王兆斌。大家好。 那么首先呢，咱就来向观众朋友呢，先来回忆一下，这到底呢，基层的这个警察是咧反弹啥物？讲到这个春安工作绩效的评比呢，来每年的元旦会实施30天哦。这个天数，这个天数呢是过去拢15天，30天。不过这个消息呢出来，和警界这基层的这个环境非常的不满意，认为呢会增加着过年前的这个工作量。 恢复这个绩效，这个绩效的这个评比呢，嘛会佫产生着积案的这个问题，积案就挑工哦，甲这个案甲顿起来。不过，警政署长黄明昭来强调啊，讲甲旧年比起来，工作量绝对袂增加，排假嘛正常，袂影响大家来休假的权益。 警方组专案小组，小连续侦破诈骗集团甲人关押的案件，大大细细的专案。 扫污、扫毒、查清，最近是拢无效果。不过，警政署考虑治安的需求，即马阁宣布已经停办真侪年的春安工作绩效评分，会伫明年元旦重新实施。跟去年比较起来，我们是没有增加他们的工作量，而且他们排假都是正常也不会说停休一定会按照他们的排假来休息不会增加他们负担。 亲像是因头路去用诈骗等等这种重大治安事件，防列做是春安工课重点。警政署署长黄明昭表示，这工课已经伫进行，是甲伊延续落去尔。就算强调讲工课量无影响，不过基层的警察是真无认同，都来批评讲安尼工课量是会大大增加。大家又会担心说回到以早那种，只要春节到了就什么绩效都要有，那大家就是已经是春节，那大家不能，其实是春节没有办法休息，反而更加累这样。若重新启动春安的工课，甚至一个手就是30天，是6年来上介长的。基层人员嘛烦恼讲，恢复刑案绩效的评分，都惊甲英国共款出现弃案等等的情形。因为基层反弹的声音是真大，嘛引起立委的关注。 恁平常时有咧做，甲恁春安爱加强，加强的时阵，恁嘛爱互咱的同仁感觉讲你的话，甲大家拢认真去拍拼啦。真正你即马安尼，因拢搞不清楚。就算警政署强调讲，恢复春安的工课是因应目前治安的形势，保护民众的安全。不过立委嘛提醒，无沟通就直接下令，无怪引起基层的不满。记者综合报道。 咱讲到这个春安工作大家就其实是讲，咱最近这几年其实较无听到这2个名词啊，叫做春安。但是咱来看这摆到底是咧大家咧整啥物尤其看咱后壁的这个图表内面讲你治安也无恶化，要恢复这个春安的，这实在是甲过去都无共款，佫加强这个工作。 要要求的绩效，这绩效大家拢做写的，那无一定是真实有咧工作。但是署长讲你放心，咱这摆注重的是清劳，你要打击啥物？打击个诈骗个协寻失踪的人口，甲查缉食毒的场所，而且佫讲各单位袂当自行
增加绩效的这个评比，而且袂当以绩效来管控环境的修改，袂当吼来听发，而且吼上重要的，这个我实在是看无，是讲吼汇报执行的结果无要来检讨。我首先要来请教就是这个民警吼，伊讲吼，你著要填写，啊无要来做比评，啊叫你填写，啊这就敢若讲吼，我实在是讲吼，敢若咱咧写迄个模拟课啊，模拟考啦，写考卷，啊写下来，啊老师讲，这张吼，我改这个考卷，啊改好，放个拖啊，无要比，安尼这是啥物意思？伊吼，这就是其实伊在讲评比这分数嘛，是要有长官看嘛，啊无摕评比要怎样，拍分数要怎样？啊，另外一个就是讲你无增加你的工课，啊写这张毋是工课吗？迄就讲你去公司上班，头家讲哦，你一天上8点钟，我拢袂增加你的工课的时间，但是你做的工课要做2份啦。啊，你若有做，反正你不管做啥物代志，一定是有做嘛，一定是工课嘛。你毋是讲我逐个去度假，讲哦春安期间，逐个去派出所，逐个去交通队、警备队，逐个去度假，毋是嘛？你互你一份工作，啊，搁爱拍分数，啊，搁爱登记讲我做偌济代志，啊，你搁讲阮拢无增加，啊，你本身你即件代志就是矛盾的嘛。啊，第二就是讲春安即个物件，其实是一个足古早时代才有的。其实以前吼是安怎？以前是农业社会嘛。大家是过年才有登去庄卡、登去厝的，啊厝的内底以前拢无现金、无物件，啊要过年的时阵，大家现金才藏喺厝内，嘿，啊惊人来偷摕啊是啥？即摆即个社会，咱平常时大家人的工课、大家人的工作、大家生活，一年365天拢共款啦。所以过去取消春安了后，治安无恶化嘛，因为以前的人甲即摆的人生活的模式已经完全无共款啦。咱即摆用的这是迄个民国30年、40年迄个农业社会迄个监控来做咱治安的即个。但是署长讲哦，即摆吼治安平稳，吼交通顺畅，吼啊民众安心，啊吼注重哦是要拍这个诈欺，啊但是伊就是讲，那你若是讲重点是安尼，按照规矩就拍诈欺，按照诈欺专案安尼就好。啊，你平常时就爱拍诈欺啊，毋是讲过年才有拍诈欺，那过年才拍诈欺，啊过年了袂安吼。对，啊若过年了就毋免啊嘛。敢有即个代志？讲过年了，啊，咱就卖诈欺，咱就卖迄个啥物，卖打诈，卖啥物青楼，无可能嘛。本来这就是365天拢爱做的代志嘛。你本来就是平均分配，规年咱当天，大家人拢爱做这个工作，毋是讲我这个月做这项，后个月做这项，搁后个月搁做一项。咱台湾就是伤济这个专案，啊，你就是敢若看到一个所在，咱讲治标无治本，就是安尼嘛。是。咱哦现场吼有一位社会记者，嘛有一位啊，咱这犯罪防治的教授，啊两位吼，做一位是先做过这个环境，一位是现业的，那就是吼，咱台湾警察工作权益推动协会的常务理事。咱先吼，这个肖仁和啦，先来讲，小咱再来请老师讲吼，是安怎即摆大家的反弹？他拄仔你有摕一张表？你摕互咱大家看，就大家看到这个表，吼啊！我手头哦，啊，搁有这个105年的春安工作，干那一张，啊，即摆12年的，搁3张，听讲3张，你讲看没？这个有反对就是安尼，105年伊的表，伊的表干那安尼尔，啊112年的表。有甲2张，啊！你讲安尼工课无增加，啊，署长是咧甲咱讲，咱105年的表就改甲安尼啊，就简单。其实改了这几年，改了春安这几年，咱的春假是春安时的工课其实有较降。有较少淡薄啊，大家嘛会使好啊放假。啊，毋过你改甲112年迄张表，遮尔济大家看。这112。哦，这112。2张啦。2张。12年的安尼，12年的2张，要爱评比遮济物件，啊，甲咱讲，咱今年的工课无增加是还是无人要相信。我读互大家听啦吼，要听先老师你听我读吼，伊讲吼。伊讲这112年吼，旅馆、民宿、日租套房以及社区大楼、出租处所、清查的处所，吼，
你去查几摆，吼啊，这个叫做查好人头口罩当事人，吼啊，佮遭迄个受到这个基金案，吼啊，佮有警示口罩以及失踪人口，哦啊，而且啊，佮向上溯源。追查共犯以及首脑集团首脑哦，这叫做强烈拍这个诈欺。内面哦，我这个上，我感觉咱一般民众其实毋捌看这个表哦，看到实在是真爱笑啊。所以可能外行啦吼，老师你甲内行你讲咧，听小咱交兵来讲，伊讲吼，民众安心嘛一个表，而且吼，机家外出，自己安全为何减速？我厝诶有看即个猫咪保全就好啊，我即个环境是要安怎来查？吼，佮保护顺道看安全驾驶，你有去保护？你普通诶交通警察，还是讲你普通诶即个派出所，敢有通保护？佮做发觉远景中禽中医事件，吼，而且佮有即个，看起来急难救助。佮有协助弱势家庭转介社区单位建设，佮找找失踪人口。老师，你甲咱讲看，这个表吼，这到底合理性在哪里？还是讲，这实际上因为咱内部的这个管理的需要，所以一定要写这个物件。其实我感觉是安尼吼，就是因为咱讲到这个存案，也是讲，因为咱先讲一个名词。首先我足肯定，就是咱警察同仁伫这个或者尤其伫这个过年的时阵足辛苦的。吼，讲实在，因为因的勤务啥货，其实我感觉因为着咱民众会当安心过年，这代足重要。啊，伊有这个代志，就是讲变成讲咱即马拄啊主持人有咧讲，你讲即马若讲咱外出的时阵。我会记我较细汉的时阵，有当时拢会安尼。比如讲，因为阮兜嘛是阮是南部人嘛，所以等于南部的时阵，拢会算讲敲电话吼，拜托吼警方哦加强来甲阮巡逻，甲看者哦是毋是遮是毋是安全安尼？这是一个互民众安心的一个方式啦吼。至少阮细汉的时阵是安尼感觉。啊，过来就是讲，若讲真正咱是虽然是讲咱即马是伫这个过年的时阵，嘛是爱人讲的或者见警率啦。就是讲，看到警察，咱会当安心。我感觉可能伊是安尼的需求来看这个代志。啊，你讲一寡代志，若讲过年进前，咱要去领迄个或者领钱，领较大量的钱，换新钞或是领较侪钱的时阵，有当要分红包嘛？吼，分红包这时阵可能去做或者付钞或钞票这代志，这我感觉这是有需要。啊，其他的代志，我感觉这拢是警察来讲做一寡，我感觉这光明面的代志。我感觉这个物件是袂歹，真好，这我嘛真肯定。但是我嘛感觉讲，即么有一个问题是讲，因为因过去学理上有讲到一个理论，我小讲者，或者警察真空理论。什么警察真空？有人是讲安尼哦，就趣味哦。伊是讲哦，有当时人咧讲啊，因为咱有需要警察的时候，警察永远不在你身边。伊是安尼讲的，这是一个。所以讲这个代志，这是这讲较远的，就是讲这是有当时这个保全都会起来，因为塔一寡遮的可能咱讲那可能无够的部分好，但是。我要讲的重点就是讲，因为这警察平常时已经拢做无用啊。啊，存案吼，你讲要个加这物件，看起来是对啦。署长咧讲的嘛是，伊讲是无增加，但是谈到看迄个表，那像项目有较侪呢。我感觉说这是有增加无增加，这会当讨论。但是我是感觉讲，警察足辛苦的。但是我感觉可能伊若讲伊这个树林的政策是讲，可能爱互民众安心。安心来讲，包括我拄仔讲的见警率，啊嘛莫讲互我拄仔讲迄个理论，警察真空理论来发生。我感觉伊可能伊的思考点是安尼。老师，我直接问一句，嘿，当莫添这个物件。那莫添变成讲，你可能唔知影讲咱到底做什么代志啊？但是本来。我感觉足简单的，逐日咱在做一寡算讲，因拢逐日拢有一寡，咱有一寡注册，拢有咧填。有，你讲有要填这张，无要填这张，其实迄是变成讲，你若讲要处理，我是感觉会当做一个改良。就是讲你若无这个注册共款内底，你头前个。因为我的想法是吼，歹势，因为我的想法是讲，有的是负面去炸去，吼。有的是正面去爱记出来，我去帮助偌侪人，我去扶老西幼，吼，创啥，这正面甲负面啊，有的这就毋是咧选这个咱华语咧讲相举笑脸啊，吼，好人好事代表啊，啊，伊这写这个物件，咱也知影讲，
其实民间的企业嘛有咧做这种数字，吼，叫你啊填啊，业务放出去，唔知你咧创啥的吼。但像咱以前咧招新闻，嘛我摕这位置电话，看你哦，在这个所在一直无叮当，就打电话来讲，安尼那拢伫遮，是毋是？那我来请这个嘉宾来讲者，这个物件，这应该行之有年啊，吼。哎，咱讲这些万谈啦，我是较配合哦，做一个表的长官啦。因为头家我落想一个物件出来，迄有物件看着就足含的啊！你刚刚讲这个，中一件6项重大交通违规嘛，伊挂上 A1 类车祸、酒后驾车、甲弄红灯，一旦这伊嘛该列入评比啊！这我是感觉这足含的，因为这冲安工作就较早到即嘛吼，按你讲是作秀甲做假账的比赛啦。今年是1月1号开始嘛，1月1号你讲下远哦，全台湾的破案率上好，因为全部的通缉犯、窃盗犯，什么有诶无诶歹人，我都无济诶，匪类全部抓着啊。啊，因为比赛啊，较早来讲啦，像比赛比啥？比第一天尔，第一天比了，后壁就无啊。因为第一天我即项满啊嘛，满了我就送出去啊。啊，我分数有达标啊，我无管治安好啊歹，只要我分数达标，我就 OK 啊。后壁你。只要你要安怎抢啦，要安怎扒油啊啦，要安怎去有诶无诶，跟我无关系，因为我分数有够啊。啊，若无够要安怎？无够我去共照。我1分2我讲今仔分数讲，今仔讲我估一个啦，7度爱5分，结果我无够，啊无够排分局有，我看你互伊熟悉嘛。讲咩啊？你啊，叫我加出来无？小平，咱这电视确定诶啦，确定诶啦，我讲我负责。今日若爱看入去，讲你啊有够无？我讲有，我才有加，啊无你啊叫我挖者。我就甲伊挖，变成我甲分数摕来遮，互我弥补我无够分数，互我赢达标。啊达标以后无管我第几名袂要紧，只要我达标，我安尼我就过关啦。有一年我会记某米分局，像咱第一天哦，伊敢若报7度甲报通缉犯，迄案报40几件。啊，大家你看拢伤含啊，伤含讲安尼讲啊，含伊嘛是第一名啊。这边安尼，我想到一个代志吼。我这个所在抓到上多的这个贼仔，是代表讲我的警察的绩效上好。对，啊，毋过无代表伊的治安好哦。但是嘛是你的治安歹，才有通啊抓到遮济人啊，民警你安怎看这？对啊，这就以前阮一个笑话，就是讲一个社区内底吼，一个管区的吼，伊旧年吼查获窃盗1件，啊，今年0件，倒退这种处分啦。啊，另外一个吼，旧年有影才通讲咧。旧年5件，今年10件，哇，破案率100%增加100%嘛，记嘉奖。啊，但是你是想讲记嘉奖？对啊，旧年发生5件，今年发生10件嘛，啊，即摆抓着10个是不是爱嘉奖？署长啊，你著爱看这节目哦。这是真正，这听起来就真含啊！啊，你变讲旧年有抓着，今年无抓着，你也互处分。啊，其实无抓着，就表示讲我这社区无人偷摕物件嘛。啊，无人偷摕物件，你也互处分啊！你若照伊的制度就是安尼嘛，就敢若酒驾共款嘛。你的取缔件数吼，逐年拢会比旧年较济。啊，若无比旧年较济，你也处分。啊，但是你佫讲阮台湾酒驾的人数一年比一年较少，啊奇怪，你著愈抓愈济，哪有迄个一年比一年较少，哪有可能？你这招兵有讲，那犯罪有通啊控制哦。对啊，就是比赛头一天啊，大家讲路讲过啊，所有的通缉犯、食毒的，统走出来。啊，其实伊这毋是纯安尔哦，平常时的专案勤务，比如讲，你要查赌场的、博缴经的，还是讲你要查什么色情的行业，伊嘛是前几啊天，伊拢查好啊，迄天才抓，啥那迄天才抓。啊，就敢若迄个百货公司的迄个周年庆专业小姐同款啊。伊前几天做业绩，今仔日才报嘛。下个月要报业绩，啊，这个个月先甲人客讲，啊，你来，我先因为你若评分一定是安尼嘛，你若有评分就是安尼。啊，伊虽然甲你讲我这评分哦，阮这迄就敢讲老师讲啊，阮这考试哦，拢考好算的尔，大家无伫算分数。啊，老师等于讲哦，写唔对，一个人打2下手心。啊，伊甲你讲我这次考试不算分，但是写错一题打2下手心。啊，那你要作弊无？对不？一定是安尼嘛。前面你还有啥物？更加含。因为作弊的手路足多啦，互你感觉不可思议啦。惊讲我要抓查拉车，或是两讲个车碰见的，我要协寻嘛。啊，我管区找着啊，找着完啊，我甲藏伫派出所地下室，用布甲砍掉的。啊，你唔找着啊？啊，我等下时间到啊，我讲要评比查赃，还是讲春安工作到啊，我咧甲车砍出来。
我查到啊。第二药我做的，我要扫毒，啊我一定有刷面的啊，哦，这我刷面来，伊下口有排药的嘛。你知影像带伫一队，用知影啊？我去瞧啊，啉去食，啉去。你这部分听起来敢若无间道呢。啊个真的啦，伊要来排药啊，要去买卖拢无差。时间到，伊就甲你带上来啊。所以犯罪有通好控制呢，老师，这个犯罪防治系，你敢有这种？其实拄啊，我是回应一下他们都在讲的，因为这先讲一个点，就是讲你讲本来一件，啊尾来两件，表示伊做了真好啊，治安犯罪预防做了真好啊，所以讲可能安尼去用处理，我感觉迄无道理，因为咱犯罪学有一个代志或者犯罪迁移，就是讲你若讲遮掠了较暗的时阵，我就走来别位啊。以早在掠赌，还是掠或者迄私娼掠，嘛是共款啊。你讲台北市掠足暗的时阵，咱去走去新北去啊，就最后这犯罪迁移啊。所以讲这个物件并没有不见，无有无伊，是讲咱就刷来刷去尔嘛。所以唔只讲，你若讲拄啊在民警有咧讲一个代志，就是讲你即摆若讲破案率，比如讲这件数足济，是毋是一定表示治安好？无一定吧。我若平常时拢做了足好的，那有可能讲我有遮济人个厉害，拢没有嘛。我直接，比如讲，我若讲可能我哋较偏远的、较山区，我都治安拢足好的，我甲大家拢处理较足好的。是啊，阮遮拢无人。对啊，拢无人啊，拢无人啊，含暗时啊，就拢无人啊，啊是哪有暗时啊？就无绩效啊。对啊，但是所以这就是一个麻烦啊。所以有当时啊，这个问题就是讲，这或者犯罪。但是我也替署长咧想啦，这署长也真辛苦。辛苦。吼，啊，伊要来管理讲啊，这个环境，你做得好，我要甲你升起来；你做较歹，我甲你创啥？那这个较适当的这个管理方式是啥物呢？其实我感觉一个重点就是讲，我不反对，我无反对讲，比如讲有个人讲迄好多绩效讲挂嘛，讲差不多小朋友有咧讲，比如讲我甲你有做伙，你话者，我感觉这是好代志。你拢卖一直记忆啦，对。我意思是讲，咱若会当咱会当话者，会当话者是讲，好多绩效讲挂，那做伙破案本来就是好代志，啊一寡较歹物啊，是讲较无好的代志，若去互抓出来，这是好代志。若讲这绩效讲挂是要安怎算，还是讲较合理？啊有的所在的确。本来就是较好哩啊，有的所在较歹哩啊嘛，这问题是这，所以我感觉我不反对讲挂，是讲安怎讲挂的代志是安怎处理，可能较理想。所以讲有一个平衡的部分，我感觉这是上重要的代志。是啊，然后你甲咱讲看卖，你这将士的这个勤务当中，敢有真正发生，还是讲实在讲吼，你甲咱讲看卖，到底这个春安吼，因为我看起来对咱民众来讲，上好是月安啊。那有通啊讲，干那春安啊尔，所以我一开头就讲春安，我唔拿春安啊，我嘛爱夏安，我嘛爱秋安，我嘛爱冬安啊，我爱月安啊，啊那有，但是佫袂当用安尼比赛，啊所以要安怎来保证讲啊，恁警察人民保姆吼，人民保姆，互咱会当有安全，恁家己有啥物想法？我是想讲吼，署长即摆春安的评比吼，这个工课其实咱拢有伫咧做，平常时有咧做。所以是啊，我看这个好人好事代表嘛，有人咧做啊。对，这个代志本来就伫咧做啊。春安的问题，其中一个问题其中一个问题在于讲，你直接讲国语，就是春安其中一个问题在于说，你如果你定了一个时间，你定几个期间。这样反而会干扰我们工作，因为我要在这个时间把我的工作完成，他反而会在基层会觉得这样反而造成我们的困扰，这是第一点。然后第二点就是说，有说到民众会不会觉得春安就是春节的时候没有警察会不安心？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很重要的点，但是他应该回到说，民众刚刚警察被按那走令才安心，就是你们需要什么？对，这主要是主要是民众，你们实在讲，有当时看到警察吼嘛真切，吼，有当时心情歹，就看到警察在那乱说足切，啊，但是嘛需要的时候嘛真需要。对，民众一般的心态是安尼嘛。就是其实，在春节我们都还是会有一般的服务，一般的受理报案都会做。那如果真的有需要什么，其实是可以直接提出来，而不是。可能上级长官或警政署想象民众很需要，然后就定了一堆工作给我们，那结果我们做了，其实搞不好
民众也不需要，就变成我们就是基层很生气，说怎么这么多工作，然后民众公德做为差步去。对，吼，对对。啊，咱来看这个吼，这乱抢刀啊，吼，讲吼春安工作的乱抢刀啊，我看到这吼讲，长官为了达标啦，吼，要用节号吼当作当人春节放假的根据。林警，你敢有拄到这种代志？有啊，以前就是有安尼啊，就是讲，比如讲伊的春安的标准，讲酒醉开车的，你这个单位爱50件，啊，你若50件够，就放假。你春安前2天、3天，反正就放假啦。啊，你若讲啊未有吼，你就是过年期間你就继续掠，因为通常是甲15号嘛，有当时甲元宵元宵要30。啊，其实大家是都拢做甲30、31都无做啊啦，后壁都无啊啦，因为大家拢放假嘛，达标啊嘛。啊，但是这就是我讲奇怪的所在。敢讲你即摆你若掠着50件酒醉了吼，后壁拢免掠，绝对是后壁免掠，是安怎？因为你的标准会变明年的标准。你今年你若掠100件，明年伊就甲你讲我爱150件。啊，所以你今年若甲50件的时阵吼，伊会甲你讲拄着酒醉，千万毋通搁掠，千万毋通搁掠，你搁掠你明年你就歹啊，对。啊，即个人讲哦，无绩效的管理毋是管理，但是你若敢若绩效的管理，共款毋是管理啦。哦，你想就知影嘛。你讲过年时阵要哪安心？过年警察有上班无？有啊，共款3分之2的人爱上班啊。哦，敢若会当休困3分之2。对啊，共款上班，你过年的时阵上班的警员是共款的啊。啊，你若会讲过年的时阵讲治安会歹？毋是啊，阮巡逻共款，平常时是3线，过年嘛是3线。元宵嘛是3线，甲暑假嘛是3线啊，嘛是3条线啊。啊，是安怎？即个时阵你爱讲哦，我这3条线，你就是爱做平常时2倍的工课呢。是，然后我看到哦，赵斌啊，这吼当年的这个绩效制度吼，已经弊端吼。2012年桃园县警吼，讲要求一队吼，这个食毒的这个翁某吼，鸳鸯啦吼，非法栽抢。哦，那个栽赃的啊，栽案的啊。啊，个2018年吼，新北市的警察吼，在斩首专案吼，伪造文书吼，骗出了机票。2020，这种为着这些绩效。其实春安就这样子啊，春安它反而是会造成远景风纪案的一个起点。安怎讲呢？我为着要得到绩效嘛，我要去做假的啊，啊做假的干要我多，就去甲人绑起骨啦啦。甲讲说民警讲的，伊讲酒驾我就惊。啊！你好奇讲要安怎掠？真简单，我就派2个警察，一个人摕一支无线电，徛伫食热炒店门口。真的啊！啊，我伫遐看嘛，啊，我另外一个伫后一路。你今仔讲的，我跟你讲真的啦。署长拢咧看，看蛮紧。啊，后一个伫后一路口，啊，是不是有人啉酒行出来啊？啊，我来看嘛，有人翘倒摆，有人开车的，我就呼叫啊，那个车号几号几号，正在往什么路行驶？哦，一男一女。或者啥穿什么衣服啊？啊，无人知影嘛。啊，后一个伫后一路口，去一个走落啊，就一件。少年啊，有好掠，所以讲伊讲的。老师，这安尼犯罪防范安尼敢对？犯罪防治安尼敢对？这对唔对？我感觉这是我讲的，这是 KPI 问题啦。你讲 KPI 就是爱达标，所以有当时啊，因迄嘛是不得已的啦。讲实在是安尼啦。对啊，你讲钱嘛就好处理的啊，药啊嘛就好处理的啊。药啊，我掠转来。假设啦，我那个讲几大包的，要用分3包来处理啊。分3份，放物件好啊。分3份，啊叫3药，叫3药做伙来等好啊。因为你3件，对啊，爱上3件啊。因为你药做你原底你有药做嘛，啊对咪？因为你嘛知影去就搞补嘛。不够重就加东西进去了。嘿，啊不够重我就加米粉。不够重就加米粉就是了嘛。大家看迄警政署大概迄个破案率吼，这100%120啦，100%130，就是安怎掠到一个吼，啊，就甲所有的物件拢伊的啊，拢变伊的啊，所有只发生过拢伊的啦，伊一个人就是犯10个案，拢伊的啦，一概破10案安尼啦。所以这个玩这游戏啊。所以这个 KPI，咱若唔是讲完全吼，这我署长我必须要承认吼，咱唔是讲这个全部咱的警察拢在做假吼。但是因为这个 KPI 想起来就感觉真无合理啦吼。就是讲，他早有举例讲，我一个都市掠到贼仔上多，
啊，就表示讲你这个都市贼仔真高嘛，高贼仔嘛，才有通掠较济啊。啊，无贼仔，啊，治安应该是算好啊。我要问这个任何吼，到底国外有啥物例，还是讲国外是安怎来处理这个 KPI 这个代志？在国外，美国是其实是很多州直接禁止你定出一个目标值，例如说我下个礼拜要抓到10个窃盗，不可以这样定，不可以定出那个数值，只要有一定就是违法，这是美国的法规。那可是不可能都不评比或者是没有绩效制度嘛？那他们怎么做？例如在英国，他们会召开一个委员会，就是有民众在里面。因为绩效是我们警察自己觉得这些很重要，我们觉得毒品很重要，我们觉得什么东西很重要，所以我们自己做得很开心。但是不一定是民众真正需要的，所以他们的想法就变成说，让民众来讲，家己想要安怎走，他们希望警察做什么。哦，对，啊，有这种例哦。对，刚有这种例的，就是像是在北爱尔兰他们。我看他们去年的评比项目跟台湾真的很不一样。台湾就说哦，你什么案件要多少，什么案件要查多少，不是他们反过来，他们问说为什么这一次什么样的案件，他的被害人一直重复被害，就是这些被害人一直重复遭到一样的伤害。他们说，那你要去降低这个，不要跟我说你查到多少案件，我要你降低伤害，这是他们的思考会非常非常不一样。哦，有这种的哈。其实上简单，伊就是安尼讲啦，就是讲我无要求你讲，你大安区还是艋舺区一年要甲我掠150件迄个强盗案，但是呢，你大安区还是艋舺区，你袂使发生超过偌济抢案嘛？你就是讲我即马去年我才若发生30件，但是今年剩20件，搁迄被害者吼。无迄个讲，我今仔日叫人抢一遍，明年叫人抢一遍。咱知影以前细汉时，咱讲迄个钓贼头的厝吼，会连续钓贼头，嘿对，因为伊个所在表示足好入手的。对，伊一间厝叫人偷摕一届了吼，伊就会连续2届、3届、4届叫人偷摕。但是你讲无即个情形，吼，也是讲我即个社区吼，拢毋捌发生即个强盗案，还是抢夺，安尼就是表示你即个。所在治安好嘛，即个 KPI 才是正经的 KPI 嘛。啊，你若讲要求讲我一定爱掠着几件，啊，酒驾一定爱几件，毒品一定爱几件，啊，逐个所在的特性佫无共款。你遮就是有头的，你当然嘛是掠毒品。啊，但是你即个所在若是讲足侪迄落饮酒店的，当然你可能啉酒开车会较济。你佫逐个所在迄落环境佫无共款。啊，但是你着从一个标准，逐个来，反正你10件，逐个拢爱10件，吼，啊，你即个嘛爱5件，迄个嘛爱5件。我看这个表内面，佫有分配讲吼，各区吼，每一区袂当超过5点，吼，基本分配5分，吼，啊，你着爱家己分，啊，佫袂使伤济，佫袂使伤济，佫掠伤济，佫袂使。像他招聘讲爱就来挖，对啊，对3成这种代志。以前就是安怎？譬如讲我即个管区，我这 A 派出所。我掠酒驾掠10件，但是阮的标准是8件嘛，我2件吼。我加2件。迄个 B 派出所讲啊，这2个算你的，你去报，你过来我遮，我互你签名，等你因仔你去报。啊，但是你遐窃盗案加2件吼，啊你报互我，啊就是安尼嘛。互通有无啊？流星山啊。回天激流啦，老师。所以这一个重点就是讲，拄啊，咱咧讲 KPI 这个代志，其实拄啊，我嘛真赞成讲，袂使用数字这个代志来定啦。我感觉这无介合理。啊，咱一寡先进国家在讲，拄啊嘛在讲一个代志，讲咱即马或者民众的需求，这个代志应该是为这个角度来看这个代志。啊，第二点就是讲，啊，民众的需求是啥？有当时啊，咱会当做一个代志，就是讲至少这或者治安满意度的调查嘛。比如讲，这个物件到底是做了好唔好？啊，若讲若治安满意度好，表示咱警察做了袂歹嘛。所以有当时啊，这个重点啊，另外一个代志就是讲，因为这代志联动一个什么代志，就是咱民众有当时啊讲调查头这个代志，或者被害恐惧感嘛。比如讲，我若讲，比如讲头过一届，我可能我等于有当时等于开门，我就感觉讲，阮兜毋知佫去用偷伊袂，所以若讲无换锁，比如讲，入去是毋是？我进前有这个会惊遐嘛，所以有人进前有咧讲，这法官吼，若咧判就讲因兜若去用调查头过，有人安尼讲啦，法官咧判的时，因兜有调查头过，伊对这的或者这贼仔吼，可能拢判决真重啦，因为伊有用偷过，可能有这个现象，表示啥物？咱民众有一个被害恐惧感，你看这是问题，所以讲应该是由民众的需求来看这个代志，毋是讲啊无你看 KPI 咧定，一定会定啊足保守的嘛。你讲本来
拄民警咧讲100件，我你今年多高啊？明年100几，过来后年150。咱是要哪生出来？但古早话咧讲吼，人同处心吼，心同处理。我就无相信讲署长无想到这。但是有当时这是一个问题，就是讲因为署长遮巧的人遮熬。对啊，但是这数量是变讲较紧会当看到绩效的一个物件，比如讲我才有几件。人讲的，定定讲咧做研究用量化的部分，量化就是足清楚看会到。但是你讲这号做什么被害恐惧感，还是治安管理多，有当时这个代志无遐尼紧会当看出来。对，无遐尼紧会当看出来。可能也惊讲啊，民众甲骂讲啊，你啥物拢无做，无数字安尼。对，有当时这变成讲人讲的，有当时咧研究一个量化的思维，这是立竿见影，会当看会到数字，看会到物件。咱看到这吼，这个境界年度重头戏啦。春安工作，我细汉时阵叫做春园工作，吼，啊，个叫东红，迄东红吼，哦，学校内面吼，佮放迄个钢盔啦、帽啊啦，吼，啊民防团啦，哦，大家演甲敢若真诶吼。但迄阵是咱细汉时阵就咧看讲，啊，这个演假，迄阵时就知影这个演假。我毋是讲这个。有迄个传承啦，只是讲咱来看这个春安工作吼，伊讲吼，我工作基程已经2015年，2015年啊，已经有革新啊呢。伊讲吼，已经缩小变成15工，吼，啊工作兵忽啊吼，变做16项，变做7项，啊绩效吼回归日常化，这我小点要来请教就是任何吼，到日常化吼，啊个吼业务吼少子化吼。莫阁一直添物件吼，啊，而且爱个在地化，这在地化是啥物物件？任何你甲咱讲看觅。你来看这个图表。其实，在2015年改的第一年的时候，其实我们真的在做，大家都不太相信，真的可以不用屏蔽。就第一年，大家还是靠信心的啦，对中国靠信心的啦。第一年那个陈署长说的时候，还不太相信，就还是会有，就是长官还是会觉得说，跟之前春安一样，觉得我表上我没有看到数字，我觉得不安心。可是之后在后面几年，就慢慢的真的一直讲说，春安真的就不用再那样子之后，大家就真的慢慢比较不会那么要求，但那可能还是会有长官觉得。我不想看到表上面没有数字，对，就是会变成说，变得比较，可能压力会比较减轻，确实会有这种影响，对。那回归正常化的话，只能说这是观念有没有改变的问题。像这几年可以看到对春安这件事情的观念有改变，那就好很多。所以这次为什么表出来之后大家要生气？因为你等于是告诉大家你要回到以前那种状况了，那基层当然会反弹，然后说。最后那个在地化的话，只能说，什么叫做在地化？这有时候会是在地化，是讲你这区发生的代志，唔通挖去区去，是这意思吗？不是，它是有点像是例如说有的分局它可能会，它可能有观光景点，那它可能会有观光类相关的犯罪比较多，那就是所谓的在地区域差别在地性。就他做迄个对吧？大家所在无共款，你的治安的环境无共款。比如讲，你若过年时阵，台北市都无啥物人，无啥物人。啊，但是你迄个什么剑湖山乐园啊，是啥物乐园，哦，一大堆人。嘿，啊，你的迄个巡逻的强度，甲平常时，还是讲甲台北市都无共款。你爱每一个地方、每一个派出所、每一个管区，你定无共款的，无共款的迄个分数评比嘛。英明啊，因地制宜对啦，因地制宜我讲的嘛，反正恁台北派出所就10件，哦，啊，铁道就20件，啊，所以咱也袂使一直甲骂嘛，而且2015年有进步。其实有改变啦，有进步啦，有进步啦。就是讲即摆变甲安尼等，其实伊原因就是安尼啦。长期以来警察过劳可是事实嘛。你过劳，警察而且警察就在有诶，我有看过啦。因为长官去标工程嘛，防疫也要做，还要查什么死猪肉也要查。所以说有诶无代志，有诶，所以警察之外的工作，他们自己标了太多工程来做，这是第一个原因。第二个是警察他们的装备哦、装备、设备等级不足，物件派去我要家己开钱去买。家己开钱？开钱啊！无要找钱会赞助啊。啊，找人赞助啊，找人欧宴啊，啊无你家己，你要申请，有影无？然后你家己买装备，买无物件你啊买无啦，碰伊派去，派你来啦，你申请派买碰伊吗？无人太小你啦。我就讲以前手卡爱家己买啦，
有影无影？台北市大直杀警案才开始配手铐，以前是吼2副手铐挂伫枪械室要出去的人领，啊，就2、3副尔，啊，阮一个分队100几个人啦。啊，逐个人拢爱家己买手铐。对啊，所以讲你不如讲你要去增加环境的，即个福利甲装备甲对，伊唔就叫你做遮。安尼，阮做民众有影对不住恁。啊，你做遮有康无顺的代志，我讲是讲假路的啦。你讲手铐啊，家己买对，啊，就是大直杀警案迄个警员，就是伊拄毕业，敢若3个月、4个月，还袂买手铐，拢甲学长借，迄间无炸，无甲迄个人铐起来。啊，结果过来了，从为迄个案了，从逐个人拢分一副手铐。啊！你著才有人牺牲，你才有手铐。然后你还未牺牲过吼，你有几项是家己买的？我当骑士警察是不用自己买啦，因为我不是走一般的那个。一共用派出所的啦，民警讲用派出所的环境啦。啊，迄有的装备无好的，你免家己去买啊。咱即马定下你讲迄个电击枪有对啊，迄一个当嘛是2支挂伫遐用领的啊，嘛毋是讲一人一支啊，嘛毋是一人一支啊，公用的呢。哦，所以咱即摆咧增加国防的力量，咧增加警察的力量嘛是需要，咧装备都无够呢吼。啊，这边啊，在咧，这村安工作，那这个基本的物件都无够，就变哪掠呢？但是我也就想讲，人美国啊吼，我有查过一个网站，网站顶头这个网站叫做 safewise.com， 因唔是咧用这个物件咧做评比，伊咧用啥物物件呢？伊用吼美国各州。每一年抽300个民众，吼啊，各州50几个州吼，去抽到15000个去做态度甲想法，啊分做4大类，抢劫的，吼毒品的，啊个金融财务的，吼啊个居住安全的，啊个种族的，即 ethnicity 这种物件啊，落去做，啊而且吼啊个有分做都市的，分做乡村的，啊个有分做大学城的，啊个有分做讲。上安全的都市是几个都市？上安全的州是倒一个州？上进步的是倒一个？老师，你感觉这个方式敢有适合咱台湾？其实我感觉伊拄仔咧讲到这个在地化的问题，因地制宜这个代志，我感觉其实会当来找一寡所在来试看卖啊。我是建议，因为我嘛知影讲，这咱警察拢做辛苦的，咱拄仔咧讲的拢是甲建议，所以讲会当安尼做。因为一寡代志你看，袂当讲用同一套标准来去对所有的县市来做安尼，比如讲大家县市拢爱几件，还是偌济，无可能嘛。就是讲，咱伫即马伫即个所在，变讲咱即马观光区啊，过年的时阵啊，变讲一寡游览区咧足侪人的，啊，查啦嘛真侪，啊，可能爱去处理，哦，对不对？所以讲，这代志应该用地制宜，应该是应该趁这个机会开始有做一寡无共款的，然后恁有开始咧想讲啊，拜托，这个中华吼，咱来做甲大家共同也好，因为对我来讲吼，咱来甲这个署长报告吼，咱做这集。唔是要挑工，要甲你挑毛病，吼，是希望咱的环境工作会当合理，吼，啊，真正迄绩效，咱看会到，咱民众会真正安心。任何恁的出发点，啊，以及恁即马，尤其即马吼，早期的这个重点是这拍这个诈欺啊，吼，你甲咱讲看卖。应该说我们协会在绩效议题这件事情上已经做很多年了。那我们的想法其实是说，你的绩效歹呢，无法推动。对，绩效最好，就是说我们的想法是说，第一个是为什么我们绩效制度会变成像现在这样，大家为了那个分数去做很多有点问题甚至违法的事情，是因为你在定标准的时候，大家都自己关起门来。自己想象说，哦，我这个要多少，这个要定多少，那个要定多少，然后我要比你分数更多，那都是我们警察里面自己在跟自己评比想出来的东西。那为什么不去问民众真的需要什么？像是我，可能我今天查了多少毒品案件，可能民众对一般民众来说都跟我没关系啊，因为我根本就不会接触到那些人。那民众需要的可能是别的东西，他可能希望你多去，可能他觉得很安全，甚至不需要你来巡逻。或者是说，我觉得我家虽然没什么事情，但我觉得不安全，我可能需要有警察在这边来帮助我。我们如果没有去看到民众想要什么，自己想自己的，当然就会变成很奇怪的绩效制度，然后也会变成说，我也不知道要怎么评比警察怎么做才是好的。然后另一个面向也是要，我们还是要说要回来问基层说，然后长官要定什么要求
其实都没有，也不能说有什么意见，但是也至少跟我们确认说这些工作需要多少人力跟做不做得到吧，不然你突然跟我说你要10件毒品案件，我明天怎么可能跟你生出来？有时候像这种就是要除了跟民众，也要跟基层有对话空间，那之后出来的制度才会是大家觉得合理跟可行的，而不是像现在像以前纯安那样，就说一纯安就说枪炮啦、毒品啦、那个赌博啦、那个帮派啦，我全部都要，反正全部都给我生出来就对了，就会变成像刚刚讲的那个什么摘枪啦、那个摘枪啦、斩首专案啦那些事情一样。是，这咱哪看吼？你平常时咧，警察的勤务吼，一般啦，查察啦、巡逻啦、临检啦、收网啦，收网敢顾家共款嘛吼，啊值班啦、备勤啦吼，啊早年还佫有商安专案，即个行踪不明外籍劳工在台非法活动，啊，人海茫茫，迄是要安怎去抓？吼？啊，这1000专案，这早期的，啊，佮定期佮常态的吼，佮加强重要节日安全。哦，这就是纯安，吼，啊，佮来青春专案，这就是专门青少年的暑假的，吼，这就是我头讲下安呐，吼，啊，地平专案，组织犯罪，吼，啊，这个月安哦，吼，啊，这过来近年哦，佮增加讲安基缉毒专案、专部、同步打击诈欺专案，这个最近真厉害，吼，啊，过来各类不定期的短期的这个专案，这勤务案这济着安尼。其实专案吼上重要的问题就是讲吼，伊互你平常时你的勤务吼重点拢唔对啦，安怎重点拢唔对？以前迄个啉酒开车的时阵吼，掠了一个2支加奖啦，啊掠一个通缉犯1支尔啦。啊，小陈，你讲甲办的讲，因为这个时期大家要强调讲啉酒真唔好，对，啊，所以你着掠一个，你着2支加奖，啊，你去掠迄个通缉犯出生入死安尼啊1支啦，吼，啊，大家吼拢无爱去掠通缉犯，是安怎？因大家拢半暝吼，啊，2个3个招落吼，去路边去找啉烧酒的啦，啊，你重点就唔对嘛。啊，第一重点唔对。所以即马有一寡长官会当升官，是因为掠真济即个酒驾案。当初是足侪人是安尼升官的，就是你掠酒驾足热门的时阵，足侪人是因为安尼升官的，伊就是摕到迄个分数，又倒去考警大嘛，就足侪人是安尼，无唔对。有一个时机是安尼，所以伊第一个问题就讲你重点唔对，第二个就是拄仔任何讲的。你要从这个专案的是讲你即马我要打击赌博，还是要打击帮派的时阵吼，这是长官吼伫办公室内底想出来的专案，你无去问讲专门伫负责这个警员，啊是比如讲我想要改善艋舺区的交通的时阵，你有问艋舺的警员无？你有问这伫这做20档的迄个基站的交通警察无？你有去问无？讲我到底是其实倒一个绩效，我若增加交通会变好，还是讲我倒一个绩效增加治安会变好？你毋是伊无问你呢？伊是一群人伫办公厅啊，艋舺50件，啊大安70件，啊写啊，就即个标准叫你去执行嘛。伊毋是针对你即个所在，啊嘛无问过讲你实际上上了解即个地区的人嘛，上了解，管区上了解。你即个管区内底的问题是窃盗，还是毒品，还是赌博？你爱问伊嘛。伊即摆甲你讲，我们的问题是赌博。你即个所在，你强调应该是交警嘛。咱头仔讲到遮济吼，拢是讲啊，最近啊，敢若治安变足歹啊，变足歹的，所以大家就爱一直讲啊，咧春安啊、月安、日安啊。但是咱来看吼，这个国政基金会吼来民调啊，伊讲吼，67.6%的人吼认为治安真严重，无啥严重的22%，非常无严重的吼。这2%啊，唔知吼啊，非常严重的33.1%，还算严重的34.5%。近几年来看吼，咱来看，警方哦，这查起这枪击的这力度无减少，今年已经实施3%啊。这咱这副局长吼，邱副局长啦，邱副啦，伊讲吼，那至高讲咯，去年破1000件，去年破就100件，今年至今哦，77件。哦，这到底用这个破案数来表达讲，咱的这个枪击哦，有查到无查到，甲治安有啥物关系哦？然后恁在基站，恁安怎看这样代志？
就再来请焦斌哈。第一个要看到说到底真的有多少的案件跟枪支有关系，不是说它当然是有非常明确的关系啊，但是枪当然是刚刚有讲是当然要越查越少啊，不可能越查越多。因为他在民警讲啊，讲啊最近风枪较暗的，伊就会记较侪这个家长啊。对，可是就是枪如果真的减少的话，那它就是那么多，你不可能再把它变出来，因为以前甚至在比较早几年以前有发生一件事情，就是大家为了那个枪去扩大那个枪的认定，然后踩到那个玩具枪，然后那个厂商生气。其实这个已经是有点不太健康的发展，是实际上有杀伤力、危险的枪有多少，我们就查多少。它如果降下来，那就是我们绩效好啊，我们就是有工作有成，所以才黑枪变少啊。为什么要说它减少了？我们反而很心虚，说枪变少了，我们没有很努力。这实际上就是绩效好的证明啊！我们没有查的话，枪怎么会变少？对，这是我们的观点。嘉宾，伊枪就安尼啊，有人我枪抓上来，惊讲5支，啊我3支有通的，2支无通的，伊5支拢上鉴定。啊像伊讲的，有的物件伊就甲扩大认定，包括玩具枪，迄有的做得像真的一样嘛，全部去，全部拢算。所以讲伊出来小民看，哇，100-200支、200-300支，其实真正有通的，讲认定是枪支的。其实无几支啊，破案的时候是案件看的足水的，小民看的哇，受理啊穿安尼哇，记者会摆甲满。你讲正经讲有要靠孙亚都会穿无几支啊。所以一切源头也是咧算比赛。嘛是比赛啊，因春安安尼比，啊伊破案伊嘛安尼比啊，啊比啥？佮比什么新闻稿？比啊？你讲啥？新闻稿啊？就新闻愈侪就分数愈高啊。新闻曝光度也是差别要评比啊。所以为什么平常他们一个警察就讲，伊会发来啦，看见阮遮有新闻，你过来讲写者，啊你写入去，伊就用即件上去，伊就分数咧，一件2分咧。你讲到我唔知要问。我跟你讲真诶啦，无好笑诶啦。按赞佫加0.5分。嘿啦，啊佫有派出所、分局、警察局啊讲各组室，我要设一个粉丝专页，按赞数若较低，开了交落啊。真诶啊，头家就交啊！民警，这是有影无影？真诶啊，对啊，就是讲评核表定啊，我有看到评核表定啊，就是讲你即马吼，你执行讲交通的任务，讲哦，我们这边下面路很顺畅，脸书粉丝页发一个文案啦，按赞数超过50，佫加0.5分安尼啦。哦，伊则讲吼，后上这个 Google 地图监控，我发现讲后上线后当个加分创啥？对啦，你当然很多名目可以加分，可是很多名目可以处罚你。哦，这头一摆听的，老师这后当发新闻，发新闻啊，按赞啊，但这是摆新闻的，粉丝粉丝数到几个？摆新闻，嘿啦，粉丝数到几个？是，伊嘛爱给你评比啊。啊无，啊我头家就开了交啊，伊就讲，今天开了交，讲啊我们那个粉丝数还没到哦，你要多推广，所以要推广啊，综合检讨站、叉检讨站这种粉丝页啊，那个按赞，你要发动环境，朋友家属啊，可以按赞，可以留言，啊若较歹你要去说，去管，啊好棒，辛苦你们了，如粉丝数愈多。你有加分啊！小兵，你今仔拢讲啊，我跟你讲真诶啦，这书丢拢咧看，你看有影代志啊，这有影啦，我人嘛伫啊，人嘛伫遮，书丢家己也知影，然后你佫讲一摆，书丢一定 NBA 这阵仔叫人大家甲洗版呢 ，NBA 这阵仔去用调甲，书丢线哈，书丢是去 NBA，因个书堂是脸书去用调甲，去用基站调甲，无一块好，叫我来看根本灵异啊咧。所以老师就这个教授的立场，或者是讲你这犯罪防治吼，绩效甲治安之间的这个关系，爱用什么方式？譬如讲咱头拄这个任何人也讲啊，讲民众爱参与，吼民众的这个满意度爱作为这绩效的这个主要的这个评比，佫有其他，还是讲你赞成讲咱爱对什么代志来开始来处理嘅？其实我首先嘛是爱肯定一下，因为进前中正大学当年拢有咧做治安办理度的调查啦吼。咱至少对8成以上，这3年来对警察拢是真满意的啦。我感觉这是对警察一个肯定啦。但是拄仔嘛咧讲这个代志是讲，这个
顶个代志实在太济，讲这脸书吼，变讲拢爱一直爱暗淡，但是你脸书暗淡这个代志，是毋是一定表示讲治安就好？比如讲我脸书，比如讲可能我有1000几个赞，啊治安就好吗？迄是两件代志。就是讲，我感觉拄啊一个代志，就是讲，咱这个或者咱一寡长官，若讲会当真的嘛是拄啊讲的，或者因地制宜，会当体察民情啦，吼，就是讲接地气。我是感觉讲会真正互治安好，啊，环境的工作当合理，对，啊，真正会当进步，就好了，比较正向一点的。正向，而且变成说真的是要因地制宜，你去看卖啊，一寡所在的需求无啥共款，你各位的民众的或者因的需求无共款。这种自然需求啦，对，自然需求无共款，所以讲有当时有的人需要这，有人无需要这，我感觉袂当讲一视同仁，我感觉这上重要。我再继续讲啊，不是你调侃咩解？